在这个星球上，生存有时并不靠力量取胜，而是靠狡诈与智慧。有的生物伪装成朋友，却在暗中吞噬同伴；有的将后代偷偷放进他人口中，把敌人的后代成功养大；还有的掌握团队战术，比军队更严谨，瞬间终结猎物的逃生希望。寄生、欺骗、背叛、协作，这些惊心动魄的手段，构成了大自然最冷酷的法则。今天，就让我们揭开10大最令人震惊的生存轨迹，看清自然界背后的残酷真相。10沙丘蜘蛛的陷阱。在荒凉的沙漠里，资源贫乏，温度炙热，大多数生物都疲于奔命。但有一种小小的蜘蛛，却选择了一条极端而阴险的道路。它不会傻傻地追逐猎物，而是成了一名沙漠工匠，用耐心和诡计编织死亡。它收集沙粒，用丝线一点点把它们粘成小球，再悬挂在巢穴四周。猎物路过时，它会悄悄割断丝线，让沙球从空中坠下。对蚂蚁、甲虫而言，这突如其来的打击足以让它们陷入混乱，而隐藏在暗处的沙丘蜘蛛就在这一刻扑出，精准咬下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这些沙丘陷阱并不是一次性的，蜘蛛会不断修复、重建，就像一个冷酷的猎手，把沙漠变成属于自己的陷阱工厂。它不需要速度，也不需要力量，靠的只是耐心与精巧的算计。或许在自然界中，体型的大小不重要，真正决定生死的是谁的诡计更高明。九斤尾壁虎 vs 条纹蛇。正午的阳光毫不留情地炙烤着大地，沙子烫得仿佛能把脚底烧穿，一切生物都在寻找阴影，唯独一只金尾壁虎暴露在外。它静静地趴伏在枯木之上，身体紧缩，呼吸急促。对它来说，这片灼热荒野是家也是战场，但它知道危险正在逼近。草丛间，一条狡猾的条纹蛇缓缓爬进，它没有毒，却靠伪装成蛇的模样吓退敌人。它的身影修长，带着怪异的花纹，伪装成更致命的毒蛇。对于小壁虎而言，这意味着真正的噩梦。但就在这生死一瞬，壁虎突然爆发出一招恶心至极的防御术，它甩动尾巴，喷出一种刺鼻的液体，那股气味就像腐烂的化学气体般浓烈，足以让逼近的条纹蛇瞬间愣住。蛇的舌头停止了吐动，被吓得慌乱地钻进了草丛之中。壁虎趁机窜回石缝，成功化解了危机。小小的身体却用一场臭气诡计战胜了比自己强大数倍的对手。八鹦鹉与白蚁丘。大草原正午的空气仿佛都在燃烧，远处的火苗伴随着呼啸的风声迅速蔓延，火浪席卷，连地平线都被染成了红色。对许多生物来说，这意味着一场浩劫，逃成了唯一的选择。可你若仔细观察，就会发现一些鹦鹉并没有逃离，它们停在一座座土丘之间，像是在等待什么。火焰越来越近，你几乎要为它们捏一把汗，可是这些鸟却从容不迫，甚至飞入了那些土丘的缝隙里。那不是普通的土堆，而是白蚁的杰作。层层泥土筑成的墙壁，坚硬的像混凝土一样，不仅能抵御天敌，还能挡住最致命的烈火。火蛇扑过，草原焦黑一片，唯独这些白蚁丘岿然不动，内部依旧凉爽。鹦鹉们正是利用这天然的堡垒，把巢穴藏在里面，雏鸟在烈火中依旧安全。这是大自然最令人震惊的合作。一种鸟和成千上万只微小的白蚁，在彼此不知情的情况下，竟共同打造了生命的庇护所。火焰带走了无数生灵，却带不走这种巧合中的智慧。70牙蝇的欺骗术。在蚂蚁的王国里，巢穴是最严密的堡垒，成千上万的工蚁把守，任何闯入者，哪怕只是一只微小的虫子，都会在顷刻间被撕成碎片。然而10牙蝇却能神不知鬼不觉地出入其中。它们之所以能如此轻易进出，是因为能分泌与蚂蚁极为相似的信息素，让守卫误以为是同类，从而放它们进入巢穴。它们不是蚂蚁的同伴，但它们有着险恶的策略，把自己的卵直接产在蚁穴里。蚂蚁浑然不觉，仍旧盲目地照顾自己的后代。可当那些小小的卵孵化时，爬出的并不是蚂蚁的幼虫，而是一群伪装的掠食者。它们毫不犹豫地开始吞噬周围的蚁卵，蚂蚁辛苦守护的下一代成了10牙蝇幼虫的盛宴。等到蚂蚁终于察觉时，损失已经无法挽回，成虫早已飞走，留下的是一群冷酷的幼虫，吞噬掉一个个未来的生命。这是寄生的最高境界，
敌人亲手守护的不是自己的后代，而是养育着杀手的摇篮。六杜鹃鲶鱼的寄生阴谋。在非洲的大湖里，雌雕是一种出了名的好母亲，它们会把产下的卵含入口中，小心翼翼地守护。几十枚鱼卵就像珍贵的珠宝，被藏在母鱼的喉咙深处，直到孵化成小鱼，依旧不离开母亲的口腔庇护。对这些雌雕而言，嘴巴就是最安全的摇篮。然而，正是这份母爱，成了另一种鱼的突破口。杜鹃鲶鱼，大自然最冷血的入侵者。当雌雕产卵的那一刻，鲶鱼会闪电般闯入，把自己的卵混杂其中，动作快得让人来不及分辨。雌雕还没意识到，就把入侵者的种子一同含进口中。数天后，当雌雕满心期待地等待小鱼破壳时，却迎来了最残酷的背叛。孵化出的不是自己的孩子，而是一群杜鹃鲶鱼幼体。它们生来就带着冷酷的本能，在母亲的喉咙里疯狂吞噬雌雕真正的后代。等到最后，雌雕口中剩下的只是这些寄生者的幸存军团。讽刺的是，母鱼依旧本能地保护着它们，甚至不惜冒着危险，把这些杀死自己孩子的凶手含在口中带走。母爱变成了一种最黑暗的讽刺。自然界在这里展示了一种让人心惊的残酷逻辑：爱与庇护不仅不能拯救后代，反而成了杀手最完美的保护伞。五前水蜥蜴的水下呼吸术。中美洲的溪流边，一只棕绿色的蜥蜴正慌乱地逃窜，头顶的树叶抖动，捕食者的影子在阳光下晃动，它没有退路，唯有一跃，扑通跌入冰冷的水中。在清澈的水下，它并没有像普通蜥蜴一样挣扎窒息，而是奇迹般地停留了下来。你会看到它的鼻口处闪烁着一个晶莹的气泡，就像一顶透明的头盔。这个气泡并非短暂的储气，而是能循环利用。蜥蜴通过不断吸入和吐出，把水中的氧气缓慢交换进来。就这样，这只小小的爬行动物在水底潜伏了整整18分钟，静静等待危险过去。捕食者离开后，它才抬头破水而出，仿佛重生一般回到岸上。在炎热的丛林里，潜水蜥蜴并没有尖牙利爪，也没有厚重盔甲。它能活下来的秘密，正是这份不可思议的气泡潜水术。四灯笼鱼的幽暗诱饵。想象一下，身处在海洋的最深处，阳光无法到达，四周一片死寂与黑暗，水压沉重的足以碾碎钢铁。就在这样绝望的环境里，却有一种生物点亮了幽蓝的微光。它就是深海的幽灵猎手灯笼鱼。它的头顶悬挂着一根细长的肉质触须，末端发出冷幽的光。对渺小的深海生物而言，那是一盏致命的灯。小鱼被吸引着游进，就像飞蛾扑火，却不知道此刻自己已经掉进了一个完美的陷阱。当猎物靠近的那一瞬，黑暗中猛地张开一张布满利齿的大口，那微弱的灯火是死神的信号。猎物甚至来不及挣扎，就被整个吞入腹中。更惊人的是，这盏灯并非鱼类自己制造，而是依靠体内寄生的发光细菌。捕食者与寄生者竟形成了最完美的合作，一个提供庇护，一个提供光明，共同在深海书写着最冷酷的算计。三僵尸蚂蚁真菌。你是否能想象，一株真菌竟能支配一只蚂蚁的思想？在潮湿的热带雨林深处，某种寄生真菌悄悄附着在蚂蚁的体表。起初它只是潜伏，蚂蚁仍旧照常觅食、搬运与群体协作。但很快一切开始改变，真菌释放的化学物质逐渐侵入蚂蚁的神经系统，它不再是自己了。某一天，蚂蚁突然背叛了群体，它被迫离开巢穴，像中了魔咒一样，笔直地攀爬到高处的树叶背面。雨林里风声呼啸，你仿佛能听见它颤抖的足爪在叶脉上抓紧。然后它咬住叶片，死死固定在那个位置。它的身体开始僵硬，而真菌却在体内疯狂扩散。几天后，蚂蚁的身体完全僵死，背后伸出一根丑陋的菌柄，顶端冒出新孢子，随风飘散，再去感染下一个宿主。从一只普通的蚂蚁到成为真菌的僵尸工具，它毫无反抗的可能。这是大自然最惊悚的骗局，一个思想被窃取、肉体被利用的恐怖故事。二鬼脸天鹅幼虫。你看，这蛾子后背上是不是有酷似鬼脸的图案？没错，这就是著名鬼脸天鹅。背上清晰的骷髅花纹，让它成为恐惧的象征。但真正的残酷不在成虫，而在幼虫。这些黄色条纹的毛毛虫栖息在叶片间，平日安静取食。一旦食物耗尽，
秩序立刻崩溃。第一只幼虫猛然扑向同伴，口气撕开脆弱的体壁，绿色体液喷溅而出，其余毛虫瞬间跟进，枝叶间化作血腥的战场。弱小者被吞噬，强壮者得以存活。最终，只有少数幸存者得以化茧羽化，成为胸前带着骷髅花纹的鬼脸天鹅。他们振翅飞舞时，背后掩藏的却是同类尸骸与血腥的代价。一虎鲸的智慧狩猎。冰冷的南极海域，浮冰在风浪中漂浮，海豹在其上休憩，看似安全无忧。然而，这片广阔的冰洋里，真正的统治者不是鲨鱼，不是人类，而是海洋狼群虎鲸。与单打独斗的掠食者不同，虎鲸从不孤军作战，他们以家族为单位，彼此间有明确分工。猎物被锁定后，一场无声的战术协作就此展开。几头虎鲸同时潜入水下，齐心制造巨浪。海浪拍击浮冰，海豹在颤抖，冰面开始摇晃，直至裂开。最终，它被迫跌入海中。就在那一刻，虎鲸群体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包抄而上，将猎物吞没。更惊人的是，虎鲸的战术手册并不止于此。在更厚的浮冰上，它们会一起顶撞，用身体的重量将冰层掀翻。在更狡猾的猎物面前，他们会设下埋伏，甚至分工驱赶，像训练有素的军队一般。这一切并不是偶然，而是智慧的结晶。虎鲸有极为复杂的社会结构，交流声波千变万化，几乎是另一种语言。每个家族的捕猎方式不同，代代相传，就像人类的文化一样。在海洋中，力量并不是最可怕的武器，真正让人心生敬畏的是这种冷酷而精准的智慧。当镜头拉远，你会发现，在这片被白雪覆盖的世界里，虎鲸才是真正的主宰者。他们不是单纯的猎手，而是一支永不失手的军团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节目。喜欢这类内容的话，点个赞，订个阅，顺手转发给朋友。我们下期更精彩，谢谢您的观看。